日前，影片主演谢苗与杨恩又一同接受时光网专访，分享影片幕后故事。幕中无人二讲述武艺高强的盲眼捉刀人程瞎子谢苗是偶然救下了惨遭灭门的张小鱼，杨恩又是在孤儿小鱼的软磨硬泡下，程瞎子无奈将其留在身边并教其本领，小鱼也等待着时机准备复仇。谢苗透露，幕中无人二并没有延续第一部的那个故事下来，他只是这个系列当中的另外一个故事，还是这个人物，但是他是一个全新的故事。然后这次主要不同有这么几点，一个就是说这一部比第一部要更加的写实一点，我经常会觉得第一部有一些画面，包括最后的那场戏，是有一种舞台追光下的那种感觉，还有在雪地里边的打，然后会有一些打斗当中的定格，这些画面都更像是我们看的漫画里边的那种感觉。我觉得第二部它就更像是那种素描画，它更真实，无论是从文戏的处理还是在动作戏上的处理都更加的贴近真实感。而且我们第二部因为有佑佑的加盟，看海报就知道一定是一大一小两个人的故事，这两个人在一起的那种情感是很浓烈的那种情感，这个是第一部没有的。作为一部武侠片，谢苗表示幕中无人二在动作场面上是全面升级的，第一部里面的听风刀错骨手还在，但是这一部的场面的东西比第一部大了。幕中无人二之后，谢苗还有一部院线电影《怒火蔓延》等待上映，该片由郭子健执导，刘德华、谢霆锋等主演。谢苗透露在《怒火蔓延》饰演一名香港警察，但不是严格意义上的香港警察，虽然里面故事也没有交代，但是如果给他补一下他的人物的前史的话，应该是一个从内地去香港的人，然后参加香港警察，比如说考试或者选拔的这么一个过程之后，变成了一个香港的警察的这样的一个人物。童星出身的谢苗在拍完《给爸爸的信》《小飞侠》等片后，已经多年没有去香港拍戏，这次重回香港片场，谢苗坦言和小时候的感觉很不一样，之前去那个时候太小了，觉得好玩，看见什么都非常新鲜，工作的这种感受并不很强烈吧，当然这次去肯定不一样了，会觉得那个严肃性的东西会很多，而且是一部制作那么大的一个片子，就比较珍惜这个机会吧。请先登录后发表评论。